要不然你就蹲下来，坐下来，蹲下来。我是 Amber， 我是 Alan， 你是姐姐。我们今天是3人1犬的行程，昨天去玩简单的，今天也要来简单的。今天要去哪里啊？今天要去牛角湾溪。我们最近会一连串做一些比较简单可以玩水的地方，然后再加上一点小小挑战的难度。那我们今天这里是屏东哦。对，屏东。哦，我们今天一样来到了屏东，这里是马家。今天要去的溪叫做牛角湾溪，刚刚是讲过了。对啊，你看下面有个半圆形。好。其实这个地方5年前我来过，以前来的时候还没有下面那个半圆形的这个蓝沙发，感觉蛮好戏水的。我们今天要往上走，中间有很多可以玩水的地方。牛角湾溪大致上可分成上层、下层，我们今天只玩下层。到这边的路不会很难，一般车都开得进来了。然后继续往上吧。一走进来，左边有一个小瀑布，马上就变成一个潭可以玩水。哇，波妞这里好简单哦，你也可以玩水耶。最爱泡脚了，对不对，波妞？要往哪里走啊？马上就遇到第一层，啊，旁边可以高绕，不知道可不可以直接爬上去看一下？往那边高绕吗？哦。要可以从旁边高绕，也可以走这里。一整条一层一层的，很平缓，继续走上去。看有高绕的路，其实一路上都有高绕的路，不一定要走水路，还要好玩一点就可以走水路。好帅哦！你等下转过去，很酷哦。看，第一层大瀑布。这应该算第一个比较大的瀑布，有人在水下。我们等一下高绕过去。好冰的水呀！看着那个，踩得到，踩得到。我快要没办法前进了。赶快，有一梯。一下就被飘出来了。这里大概就有2米多深哦。对啊。第一层就蛮好玩的啊，我们要从旁边绕上去。哦，那边有绳子，对啊，这里有绳子。然后刚刚绕上来了，这个瀑布。好，等一下继续往上走，这里很漂亮，一条一条的。然后那是第一层，上来没多久，这里又有一个瀑布啦。哇，水好清哦，水好清哦。对啊。我你要不要下去玩水？水好大哦，来，好棒哦，来，哎呦，好棒哦。
超美的。这里超美的。这很深哎，可以跳一下。我也想跳。你也想下来了，你也好奇啊。小妞，你在这里等哦，上面太困难了，等一下再回来找你哦，拜拜。瀑布，然后从这里上去。这里吗？对，这里。到瀑布上面了。小妞，这有一个浴缸。你会不会可以溜下去？那就瀑布只会破掉。好像可以溜哎。太卡住，我这边会太小。哦，好，你太胖，我知道。太小了。继续直走，直走是踩得到的，直走就可以很顺的走上去了，摸到石头就可以踩上去了。它可以再继续直走，右边可以直走。哦，阳光不错。要上去要回去，从那边。好险啊！面对这个瀑布的左边，走走。啊，这边是瀑布，这一个水管的路。那我走前面吧。好的。这里会比较恐怖一点，右边。边坡会滑。哦，这边没有什么踏点了。哎呦。哦，这有一个摆正，桂河大桥。到最后的瀑布了，在那边，这里感觉比较滑哦。啊，这里真漂亮。最后的瀑布，塔罗的感觉。头目要在这里交代事情的时候，就会来这边。哎，他好像有几个名言呢，忘记了，什么藤蔓语速什么的。藤蔓之我，讲完的伯爵都没有。
索，这个绳索是一个娱乐的绳索，可以当泰山在这边摆荡。但是目测这边超高，应该包含它站的下面有2米。哇，这看起来当兵的时候应该有训练到，所以哎呦呦呦，抓到了，加油！不要放，再往上，加油！再往上，这一个。哎呦，妈，你不是有当兵吗？当兵，这个是教官吗？这个是国军吗？哪一位啊？是瓦斯罐的，直接飞上去。换我，跳起来往前打。我抓得到，但是我没有力气再往上，所以你等一下给我踩。好，来啊，给你走。继续踩。太讨厌了，没有下面很不稳哦。下去啊！哦，那我就要潜水了，很不舒服啊！泰山秘境成功。好，走了，拜拜。哎呀，抓到了！臂力！哇！
跳壁。波妞，看到波妞了。来，好可爱哦！我手还是不自觉在动。好无辜的脸哦！啊，回去了。哎，我们回到停车的地方了。很简单的地方，蛮多关卡，关卡也不会太难，只有到最后一格的高绕会比较高一点。我是第一次来这个地方，听说平常人很多，越往上的人比较少，比较清幽啊。但是我觉得今天这样的密度来讲很舒服，就是一个很漂亮的地方。很多地方都可以高绕，如果身体不湿的话，应该也可以到刚刚那个无边际瀑布那边。差不多5年前有来过，还没有那么漂亮。这一次来，我觉得变很多，很不错。记得如果来的话，带多少东西来就带多少东西走哦，不要留烤肉网啊、什么酒瓶啊、垃圾之类的。对，刚才是看到有一点哦，算还好，其实今天比我想的好很多。好了，那就这样了。最近我们会做一系列的简单玩水的地方给大家，记得要订阅才会跳出来哦。好，记得按赞、按赞、订阅、开小铃铛。拜拜，拜拜。好开心哦！我有点不知道要怎么反应。不知道，不知道。